美国的20美元跟中国的20元人民币购买力是一样的吗？说句很多人不喜欢听的话，人民币的购买力和美元根本不是在一个层次上的，哪怕算上汇率，购买力也差距很大。这个并不是长他人志气，灭自己威风，更不是崇洋媚外。举个很简单的例子，美元的货币发行和我们人民币差不多，从最小的1分硬币到最大面值为100的纸币。但是美元中的每分一直在美国市场上面流通使用，美国1美分仍然具有购买力。反观一下我们的人民币，要想看1分钱的硬币，估计呢只能去博物馆，更别说购买力了。咱们算上汇率差距也不小，美国的一些物品啊，在美国和我国的价格差距特别大。像很多人喜欢的 iPhone 手机、苹果手机，美国的零售价一般在600到1000美元。像 iPhone 14在美国的售价是799美元左右，14 Pro 的话是1099美元左右，比人民币的零售价格要便宜不少钱。再说了，很多男人心中的宝马，在美国一般2万到3万美元就可以入手一台宝马，如果能花到10万美金，就可以买到740。再看一下我们国家的宝马价格，740的起步价要100个，大不了呢，在美国普通工薪的一个月的工资，生活费也就几百美元就足够了。10美元的购买力呢，是相当于10人民币，不能够相提并论的。即使算上汇率啊，也比我们70多人民币的购买力更强。美元在国际上流通程度呢，人民币就没办法抗衡。现在网上有很多人一直说美元的信用在下降，美元在崩盘，这种说法多多少少有点自欺欺人。哪怕是美元信用在下降，也是世界上其他国家货币比不了的。所以美元至今发行了200多年，但是货币纸币贬值了30多倍，而且美元印出来以后就没有版本更新之说。不管什么时候发行的美元，只要保存良好，市场上都合理流动。哪怕你手里这张美元是100年前发行的，商家都收。再看一下我们的人民币，现在已经是第5套了，前面4套人民币已经不能流行使用了。再说货币贬值的速度，有数据显示啊，从改革开放到现在短短10几年时间，人民币的贬值速度超过了100倍。如果说货币的信用，美元和人民币谁的信用更好呢？就不需要过多陈述了吧。第二个，国际贸易的份额，现在全球货币是由美元结算，占比呢40%多。美元货币的欧元美币的欧元呢比美元稍微差一点。第三呢是美国比呢就是5%左右，我们的人民币呢比率呢只有可怜的3%点多，人民币份额连美国的零头都不到。但是对于人民币的价值，基本上是没有人民币人民币的可能性。美元的信用是下降，未来国际贸易中的占比呢也可能会变慢。但是从目前来看啊，没有一种货币能够对美元形成威胁。用老祖宗留下的一句话就是死的骆驼比马大。从购买力上来看，人民币和美元的差距都比较大。你拿10元人民币只能在国内用，你拿10美元可以在很多国家直接使用。10元人民币和10美元的购买力差距体现的就是我们综合国力的差距。所以千万不要被网上一些赞美言辞迷惑，不要被糖衣炮弹打倒，一定要认清楚差距，知己知彼才能立于不败之地。大家觉得呢？